给你一个打倒画面，三人开大未出，左边谁吃直接后悔，不敢出来。这三阿是怎么敢动的？哎呦，是敢坐上去了。爷呀，焦闪 ，OK， 那被拉了呀，反正不行。哎呀，那旁边没墙给他撞，对，还在断自己回城。开车，还有闪，线投个大。OK， 大陆也动手，我飞过来被撞两只，哇，兄弟 ，Viper， 交闪，哇、哦，伤害漫天飞雨伤害打出来了，再交进化，老公有吗？感觉这是真结束了，死了呀，感觉。人死不了，感觉没压力啊，感觉。哎，几个加吗？伤害够吗？有伤害吗？要顶着把你，哦哟，顶着吃口冰再走。哇，这种我根本就不怕。第八包，再续个根，再吃一个吃了，然后开个盾。你这是真走不了了。然后呢？死了。还要吃？他也没，开始大了。那没开花了，那你直接来个空大表演一下，又冻上了吗？可以，就舒服了。怎么说？就这么了。又冻上了。哎，导播 ，Hello， 导播，天，谁有真眼？谁有真眼？下个真眼。不是没闪呢，这波比。哎，啊？怎么说？未进场。出闪啊！飞，快！哎呦！喂！卡莎，马苏，怎么要杀完？应该不太行。瑞尔进来，你看我刚刚说就是为 Q 闪啊，拿飞进来，大龙没了，又要被平推了。这把看起来的内容就像是那种右边打一百把只能赢一把。哎，这锁有中亚，但瑞尔也在 W 压起身，后方 R 压也行。我再改一只，但这哎越吗？别吧。越塞恩不好吧，别越塞恩啊，再越包过来了呀，不好说了，兄弟，纳尔还把大交了，缴纳尔了，哎，这波这塞恩活了变尸体，开敲了呀，就找对面侠，对，你就去找侠，兄弟，让你最后打前排，就找对面侠，铁道高地去了，哎呦，怎么说，在 W 腹地，哎，完了，三只卡莎一起被拉了一波，冒烟了，兄弟，杀。仙女再往回家走，你说谁先复活？瑞尔和塞恩是同步复活的。拉了三只嘛，哎，冒烟了，这个哟，闪现拍回来接 W， 月再顶一下，没办法。哎，等会儿，还是死了，拆不掉啊，好像只有塞拉斯拆打快。就把盾可以戳了 ，W 踩一下，老司机，哎，要不了，难道说？哎，没了，感觉下波整补一下再来，还是一波。不准走，那我送他，兄弟，给你。我可没时间跟你胡闹。OK， 大龙拿下。说就正面逼一下，哇，差点一刀，波兰进场，两边互相控制抵消，哎，不会要跑吧？跑，跟你练去，跑不了，锁进来，再接壁咚，瑞尔反开开的不错，这个位置蛇女拉上去腹地，但是被蝎子拉了两只，哎，说再下来打输出，能打吧，输出。马苏交闪拉回去，但是已经没办法了。这波这塞拉是这样开，怎么经济右边不赢？对，就是右边裂三千都赢。对，你一裂三千真赢了，但是裂了一万三。对。哇，我跟你说，这韩华绝对被吓死了。这把别给老子打架，就运营。太认真了，这是真认真了，对吧？对。来也尽力了，没办法，确实真尽力了，用硬实力打不过他，前两把还能打，前两把给你们看看如错，第三把就是完全打不过。